往事团队推动安美专案，分会的社工啊，以及专业的核心团队带领着我们家访，里长、邻长一起来共善。2020年吼，高伟婚的时阵吼，咱到汉堡遐做安美计划。安美计划最早是要照顾着咱遐汉堡中诶中介，因诶生活诶安全的问题吼。因为迄所在汉堡所在是一个真偏僻、搁真辽远的所在吼。因为今日时阵拢无咧闲顾边，看到只中介电话讲，恁若破病要安怎？伊讲。迄都小把病尔，食一个啊，买一个药来吃，无买草药啊。所以我们就跟村长讲说，我们可以来这边帮你们做义诊。这是汉堡义诊，我们有分定点跟网诊哈。那以往，我们医护人员都比较习惯在诊间啊，或是在定点，那等病人过来。那我们这次就尝试说，跟村长讨论说，我们来做一个网诊，那就是让那些。行动比较不方便的长者病人，虽然他没办法出来，但是我们能够一样到家里去给他做关怀跟服务。那有苦的人走不出来，我们就走进去这样子。那这一次的汉堡义诊哈，算是我们慈善跟医疗的一个结合了。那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合作的模式。在汉堡邻近的村，好像医疗资源不是那么的充足，所以我们可能会扩大我们的服务范围，来为更多当地的一个长辈来做服务。的确，彰化福眼真的很大，很乡下，而且老人啊人口偏多。刚刚听来，我一路走过来，都是听到的，的确是老人问题多。年轻人都离开这样的乡下，那老人呢，孤单的很无奈，所以说那种老啦病啦又奈何，真的是无奈。感觉到了慈济系统、仁医会，还有呢我们的慈善的，总是会走进去，发现到了，从贫穷的内底呢，发现到老病的苦，真感恩呐！我们还有仁医会，所以呢，除了慈善以外，仁医会对这老的病啊也照顾，很重要，很重要。大孙阿妈，是一对老夫妻，因家的迄个屋龄头有30年，伫迄个楼梯间拢无做迄个扶手。阿妈每遍若要爬楼梯、上下楼梯，拢足惊足惊跌倒。几年前阿妈一摆无小心从楼顶跌落，伤到脊椎，即马行动嘛足无方便。伫咧足无望的当中，看到咱主祭人，互伊的希望。经过咱的评估。咱改做两支特制的扶手，阿妈看到这个扶手，满心的欢喜。伊讲：“这是我多年足想要做的，拢请无人好做。我即马行楼梯，心足安呢。”听到了，迄个轻轻的一个扶手，我过去听到咱伫咧去改做扶手，我会有一个反应说。是怎麼在那做扶手，扶手是要從什麼？現在啦，體會到，哪怕扶手都不能缺少，因為我自己也在用到啦。這種扶手對老人家啦，那一種安心，在家裡在那裡走路吼，安心多啦。這總是呢，感恩啦。慈济人那样的体贴对老人的照顾，真的是很感恩。仁医菩萨啦，真的是大医王。我时常都说，佛陀来人间呐，要救拔众生苦。那众生的苦，苦在哪里呢？就是老病，生个死
心就已经来了，到底那个时候是怎么痛啊？为什么会哭啊？所以吼，那拢未记得呀，不重要。死已经死去了，那种灵魂脱体吼，轻无缥缈，也就是只好为他祝福，因缘到了，为他祝福。但是呢，就是老病真的苦。人老了也是无奈，亲像我不用烦恼吃，不用烦恼穿，但是呢，年纪大了，的确呢，一切的功能，古早我都说良能，现在变成功能自己，这个功能要死吃了良能，哎，很难，总是活动啦，等等啦。现在总是呢，要回过头，后面有人在，还在教师傅啊，在叫啊，或者是呢，跟师傅较好啊，想要翻身呐、啊，回答他都不大敢翻身，因为要翻转这个身体哈、哦，也是站不掉，怕跌倒，所以后面呢、啊。一直听大家人在咧叫师傅啊，啊，叫好师傅啊，啊，你倒哈，那、啊、我较归回，较归回，我总是呢往前一直走，不敢停下来，回身的回答他。这总是压未到这个年龄啦，实在是无法度体会。这个陈伯伯呢，他目前一个人呢，独自就住在那个铁皮屋里面，那很少有人去跟他互动。那陈先生呢，他罹患有多种慢性疾病，那林医师就发现，哎，他的脚皮肤都已经泛黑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林荣威医师就很担心，很担心他感染蜂窝性组织炎哦，他就跟他讲说。我教你，你一定要做好清洁，然后要怎么换药。那这个个案我们也开案关怀，志工时时加以探视。那每次我们要离开的时候呢，陈先生总是说：“有慈济人真好，你们一定要帮我跟正言法师说谢谢感恩。”那这个彩莲阿嬷吼，阮四月份要去的时阵吼，伊早早的伫门口定等阮。那时候去，我们就觉得讲，哎、欸，那还 OK 啊。彩莲阿嬷敢那把酒蒙雾的问题呢，啊，阮就讲啊，不要紧啊，咱大家来吃吼，看健康，然后就顺便做胃教啊。可是呢，八月份的时阵一场感冒，阿嬷就住院了。那第三次我们又过去的时候，就发现。阿嬷已经就是有褥疮，然后卧病在床。那我们林医师跟我明华师姐呢一样，很用心的，就是帮他做护理的工作，然后教导他的杂孙啊，要安那给阿嬷换新，要安那给阿嬷换药啊，要安那给阿嬷做复健。当我们要离开的时候，这个杂孙啊吼，伊就甲我讲：“你爱过来哦，你真正爱过来哦，我袂向来看过家己问。”我想我们一定会的。我们答应他们，我们一定会再来。只要哪里有需要，我们的法师团队跟我们的仁医会一定一直都会在。所以说，乡下这邻居很虚弱，尽快，万一老人发生什么事，没有人能体会到。所以咱那是一旦安尼有安尼啊去行行的。我们要了解他有没有其他的亲戚，也许呢，那我们爱给记录了。他老人家的情况是怎么样，也可以呢，跟他的子孙啊、亲家稍微联络一下，请他们的家亲家、子孙偶尔也要回去看看他们，要不然哦。那样的孤单呐、啊，真正是很寂寞。万一啦，有什么事也没有人，叫天未应，叫地不灵啦、啊。真正的哈、哦，有难仁医菩萨，跟慈济的社工菩萨哈、哦，大家人还去给关心起来。所以，
感恩各位菩萨啊，以往菩萨也希望讲吼，大以往菩萨，甲咱的大拿也好，大中也好，比这福缘很大，比较南部的就更大了，比较彰化的哦，南部以北的那可以呢，跟咱大中以往们呐、啊，大家联系这样的平台，快当建立这个平台吧，哦，那不管哪里的在老人，咱平台拢给建立起来，但那哪里有需要一联络，那个彼此去关心，那尤其是人与菩萨。那医疗事业啦，有的时候过不掉啊，人与菩萨哈、哦、也一起来帮助，啊个好利好书哈、哦，这种的结合呢，真的是功德无量啊。